嗨，大家好，我是雨轩。伐木工是一项非常危险的工作，他们的任务是安全地砍伐高大的树木。在一般情况下，这就是一份营生的工作。像往常一样，树木锯倒后砍成树段，然后被运走。有一天，一群伐木工亲眼看到一样卡在树干中的东西，惊恐至极，完全不敢相信他们所见的。让我来告诉你，在这一瞬间，他们发现了什么。对了，在这之前有个温馨小提醒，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其他有趣的小故事咯。这些伐木工是乔治亚州工艺品公司的员工，公司位在乔治亚州贾斯伯这个城市里，主要负责一家造纸厂的业务。他们的工作就是砍下树木，以获取木材来制成纸浆。在1980年，他们前往附近的一片森林砍伐美国板栗树。在当时，因为板栗树比橡树生长得更快，几乎是橡木的4倍，所以以商业用途而言，这种木材一直很受欢迎。当时美国到处都有这种板栗树，但不幸的是，在20世纪一种真菌感染，导致这个特定树种的灭绝。一些幸存的树木如今只存在美国少数几州。这一天，某些树已被标记必须砍倒，其中一棵倒下的树木里面是空心的。对于板栗树来说，内部空心是常见的，所以伐木工继续用斧头砍成段。只要那棵树有足够的木材，仍可用于生产大量的优质纸浆。最后，他们把一段段的木头放在卡车上。突然，因为光线反射的关系，其中一个伐木工发现，在这中空的树干里有个什么东西。当他告诉其他人这件事时，他们都有些好奇地往那块中空木头望入，并因为里面的东西回瞪着他们而惊恐地跳开。仔细一看，他们惊觉这个生物竟是一只狗，因为它有爪子、长长的鼻子和锋利的犬齿。更令人毛骨悚然的是，这只狗看起来好像被冻结了。他们不明白狗是如何进到树干里面，又或者它为什么会保持这种姿势。在迅速地完成当天的工作后，他们仔细考虑前因后果，知道如果他们舍弃了这块木头，便会有金钱上的损失。但他们也意识到这个神奇的发现绝对值得研究人员更深入的探究，因此他们决定把它移下卡车放在一边，希望可以找到专家来看看这种罕见的景象，并试图找到这件事情发生的起源。也确实，他们找到相关人员来调查。1981年，在这只狗被发现的1年后，名为南方森林世界的博物馆开张了。这间博物馆主要记录美国东南部的森林历史。伐木工认为，把他们的新发现带到此处将会是个完美的地点。只不过，博物馆得将这个惊人的发现先收藏好，因为预定开馆日是在1年后。消息传开，民众都好奇地想一探究竟。馆员们也清楚这件展览品会有多受欢迎。由于其外观和被发现的方式，让他们不仅想把它放在展览馆，还想了解一开始狗是如何进到树干里面的。馆方找到生物专家来研究被卡在树干里的这只狗，它已被木乃伊化。在没有使用古埃及制作木乃伊的方法下，没有人能弄清楚这是怎么回事。最后，在寻求外界的帮助下，他们找到西佛罗里达大学的生物人类学家克里斯蒂娜，也就是那位将谜题解开的研究学者。通常，当一个人或一个动物死亡时，身体内的微生物便开始吃肉体，接着成长、复制，它们开始接管身体，最终身体膨胀和腐烂，细菌、真菌、昆虫和其他动物都来吃遗体。由于这只狗死在含有单宁的板栗树里，单宁是一种天然的干燥剂或吸收水分和干燥周围环境的材料，通常用于鞣制动物毛皮，防止腐烂。另外，树干的形状像烟囱一样，把尸体产生的气味带到高处进入空中，防止小动物闻到死狗的气味而来啃食。附近的猎食者都不会知道这棵树里藏着的秘密。
这澄清了狗是如何被木乃伊化，并完整地保留了整体的形象。至于它在树干里栩栩如生的姿态，专家认为它似乎是一条猎犬。1960年，它爬到大约28英尺高的树上，在树上追逐浣熊或松鼠之际，不慎落入逐渐变窄的树干中，而被困住饿死。现今，这只命名为斯图基的木乃伊狗仍摆放在位于乔治亚州的南方森林世界博物馆内。如果当初那些伐木工人没多想，直接把木头锯开移除狗尸体，然后将木材带回去做纸浆交差，今天世人便没有机会看到如此的世界奇观了。喜欢今天的影片吗？记得点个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谢谢你的支持，咱们下次见，拜拜。